There are many reasons in life for a celebration. Whether it's a simple birthday party or a big corporate event, all five senses are pampered when food and people come together. Big Onion is offering a range of extensive food services, a top-notch professional catering and event management company. We take pride in being one of the few professional caterers certified halal by JAKIM Malaysia, and we're also ISO 22000 compliant. Catering is beyond food. It's all about making your occasion memorable. Experience the difference of a five-star catering service by Big Onion. Be impressed by our array of gastronomical delights, bespoke desserts, and exquisite decor. We offer a wide selection of highly appetizing and hygienic halal food that pleases not only your palate, but also provides a feast for your eyes and cameras too. We deliver unique and memorable celebrations by delighting guests with our quality catering services, all meticulously planned and professionally delivered by a team of well-trained and courteous staff. And more than that, we enjoy exceeding the expectations of our customers, especially when we're rewarded with smiles of great satisfaction. Our chef de cuisine is a pivotal part of Big Onion. His job is to prepare everything, from crafting menus, overseeing preparations, to managing the kitchen employees. With Big Onion, you can expect nothing less than fine craftsmanship. Big Onion is one of the few professional caterers that have certified as a halal from the JAKIM. And we can provide Chinese banquet, Western sit-down, doom set, buffet, that up to our customer request. We're definitely able to handle thousands of guests, yet maintaining a good quality foods. Because we have a group of professional chefs that take SOP in place, and as well, we invested in the latest equipment. We also never forgetting of the spirit of the teamwork, and we will do our best to make every occasion memorable. We make every effort to transform each event into a feast for the eyes, arrive at each event and be impressed at first sight. Our creative team and associate event planners constantly look for different ways to enhance our guests' dining experience, whether it's through enchanting themes, unique venues, creative decor, or eccentric furniture. Our people specialist is always there to assist and fulfill your expectations, as well as to oversee the entire event. This allows you, as the host, to enjoy the occasion in complete peace of mind and a chance to host and delight your guests, as well as to indulge in the meals prepared. Well, as a people specialist, usually I'm overseeing the whole entire event, from communicate with the client to my team, the kitchen side and also the service side, to ensure everything is in order throughout the event. For me, a successful and a memorable event is to ensure the host and the guests are happy. Over the years, we have crafted memorable events for a variety of industries, and we have always delivered five-star memorable experiences, even for events with as many as 4,000 pax. Our list of intel includes organizations from the automotive, banking, property, telecommunications industry, and also government agencies. People adjourn from each Big Onion event with lasting memories, and we will continue to work hard to achieve the same effect for all our future events. Among our proudest achievements include the Star Outstanding Business Award, Asia Halal Brands Award, Enterprise 50 and National Mark of Malaysia Brands by SME Corporation, Top 10 Food Caterers in Malaysia, and many more. At Big Onion, we love what we do. We love putting good food on plates and sweet smiles on faces. We aim to continue providing one-of-a-kind catering services as we foster long-lasting relationships with people around us. We invite you to experience the difference of catering with Big Onion. Let Big Onion make your occasion memorable, because your celebration
is our passion. Hello, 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收看和收听 SPFM， 我是 Cherry， 今天的主持人。我们的主题呢是要访问一些企业妈妈如何在这个行动管制令期间呢，如何经营生意，还有照顾他们的孩子们。今天呢，我们很荣幸的邀请到 Louis Chai 来到我们的 Live。Louis， 请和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好吗？大家晚上好，我是 Louis， 来自 Big Onion Food Caterer。谢谢 Cherry 的邀请。不客气，给大家晚上好。如果你在线上的话，请写 Hi HI 跟我们打个招呼，然后把这个 link share 去你们的 profile， 让更多人看见 Louis Chai 哈。Louis Chai 呢是 Big Onion Food Caterer 的首席营运总裁，他曾在上海名人说是破茧而出，和三位 HR Pilot 2017的节目中担任其中一位演讲者。Big Onion Food Caterer 呢是在全马第一高端清真流动餐会定制。然后他们是一家屡获殊荣的餐饮服务商，等一下可以问 Louis 怎么可以拿到这么多奖，如2017年和2018年 Top Influential Brands, The Star Outstanding Business Awards Soba, Asia Halal Brand Awards 2017, 还有 SME 100 Awards 等等哈。所以今天我们很荣幸的邀请到 Louis 来到我们的 Live, 所以观众朋友们，所以你在线上的话请写 Hi 跟我们打个招呼，给我们加油打气哈。好的，在线上呢，我有看到很多的朋友跟我们打招呼 ，Johan， hello， Leslie Kong， hello， 晚上好 ，Hi Leslie， Peggy， hello， Francis Paul， hello， 大家晚上好，感谢大家的支持。好，Louis 想问一下，就是当你第一次听到这个行动管制令的，其实第一个感想是什么呢？其实听到这个 MCO 的管制令的时候，我们就因为都是第一次发生嘛，都没有这种经验。但是我们都因为我们是在 F&B business， 是 considered essential industry， 所以我们可以其实还可以继续营业。但是在三月的时候，当政府 announce 我们没有继续的去营业，因为为了员工们的着想，因为还是安全和健康比较重要，所以我们在整个三月我们都没有营业，直到四月的时候我们才开始回来营业，在我们计划好之后。OK， 好，等一下跟我们分享多一点你的生意，所以我先谈一下你的这个孩子，你有多少位孩子啊？我有四位孩子。哇，很多啊，几岁啊？我最大的儿子是15岁，第二个女儿12岁，第三个女儿7岁，最小的儿子是5岁。从小到大都有了哈。OK， 都有，就是怎么跟他们都怎么互动呢？有什么特别的亲子活动吗？这期间，其实这个在这个 MCO 期间，因为我都是正常上班的，就不是说很多时间也是陪伴他们，只是说现在在 MCU 很多学校已经把那个学上课的时间分为是 Google Class 上线学习。那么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是有很有挑战，因为我人不在家，那么我大的那两个儿子和女儿他们可以自己比较独立去处理，那么小的儿子和女儿就有一点忽略了，但是我做不到，因为他们上课的时间是刚好我上班的时间，所以就有一点clash 到可能就有点忽略他们的学业这样子。其实还好，因为 Google Classroom 的话你可以之后再做回去跟他们复习嘛。对，就每一次晚上回来的时候尽可能在我的能力范围之内就教他们 OK 怎么样去上线做这个功课。但是这个是，所以现在我了解了，我学这些东西就说做老师真的不容易，所以体会老师的辛苦啊。对，他们太辛苦了。我讲你要很有那个耐心，还有那个很专业很耐心，你才可以怎么样跟他们在一起学习。OK， 好的。所以讲就是说回你的生意啊，所以你现在还是可以经营，但是你是选择四月才开始经营嘛，所以那你是怎么样经营你的生意的呢？其实是我们这你应该知道我们是做 catering services， 就现在因为这个 MCO，
即便是 MCO 开放了，我们也不可能去做这个餐饮业，就是说 catering business。所以我们要在我们开始营业的时候，我们已经转型，我们做因为我们最高峰我们可以做5000个人，那么现在即便是一份两份，我们都要去做。对我们来说，这个 revenue 是不够我们 cover，但是我们还是想继续去做，想去告诉我们的顾客，我们还在，我们还可以为你服务。所以，即便是以前我们都是B to B，就是说我们90%我们的顾客都是来自corporate，那么现在我们就转去做家里的，因为这道全部都是在家嘛，然后我们就做family packages，好像现在是 Ramadan，我们是做 Ramadan packages，就做了一种 dessert。那么当我们开始回来的时候，我们就从 offline 转去 online，就用了2个星期的时间，我们就做了一个online system 出来上线的，就可以给顾客们上线去 ordering。那么第二就是说，我们以前现在跟以前的模式已经不一样了，business model 已经不一样。对我们来说，我们就好像一个 startup，press 了那个 reset button。以前没有做过东西，我们都要做。然后我们是要从开始，从零开始做。我们不是 retail，我们只有 central kitchen 中央厨房，所以对我们来说比较吃力。但是我觉得我们蛮幸运的，因为我们的员工都很配合，就全部要开始做 live 了。以前做 sales 的做 live 了，连我的厨师也要出来做 live 做 marketing，就觉得诶，这个是一个很大家一起配合的时间。你问我们，诶，怎么样去看待这件事？其实我们没有说很准确的一个计划，因为这件事没有发生过，我们都发生的叫什么？措手不及。OK，所以我刚刚有去看你的面子书哈，就是我有看到你很可爱的厨师在做 live，比如说Chef Azusa 吗？我看到几个名字，还有那个对。Rafi，然后Azro Danny 哈，OK，他们都好可爱，他们是第一次做 live 吗？对他们来说都是全部的第一次，大家的第一次，就大家出来做 live，大家都很给很多 idea，怎么样去可以把公司就讲新的营业做得比较好，因为就看到诶，我们come out 那些 dessert 要怎么样去推出市场，然后大家一起去想法子，我觉得这个时间诶，这个是最贴心的时候，可以大家在一起。就是大家一条心哈，所以呢，那对，些甜点呢，都是你们现在设计出来的吗？还是以前已经有了的？你们现在走 Ramadan package 啊，delivery 的这些 package 都是你们之前已经我好们了都的，是设计出来的，就是在这期间设计出来的。对，都是设计出来的，对，就是迎合现在的那个市场，因为我们不可能是做大量的，因为现在我们要做一份一份，从大量的转去小量的。那么我的厨师跟我说，以前我的锅哈一定是50人以上，现在你叫我煮5人份，对他们来说是有一点难度，这个是很挑战的，但是我们都可以适应。OK，很好很好。所以呢，我有看到你一些配套，就是说，跟其他的公司合作，你是怎么想到这些点子的呢？就是说，可能买了5个 Ramadan package 的话，你可以送一个包对。包，Christian 的包包，这样。其实你是怎么样想到这些创意的这个销售法的呢？因为现在在这个 MCO 期间，其实有太多的selections 选择了，那么我们又要跟这个市场来竞争，所以我们每一天都在想法子，哎，要来怎么去做，怎么去给顾客觉得，哎，我们的东西是有价值的。那么因为其实 Christian 也是我的好朋友，就是哎，我们来一起配合，可以做一些活动嘛，因为他也是从卖鞋子。卖包包也是去做 live 了，去做那个 cooking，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时间其实是不管你是从事什么行业，我们只要觉得是 age of collaborations，大家都可以一起来合作，我们只要是大家一起来度过这个难关，不是说同不同一个行业，只要是大家一起来配合，我觉得这个是比较重要。
对，我觉得企业家特别棒的地方，就是在艰难的时候，通常都会想出比较创意的点子。就是我觉得是创业家为会我会为创业家而骄傲，创业家而骄傲。其实可能在这种我们叫什么艰难的时期，我们就想出了很多法子，哎，大家就一起想了，就是说，哎，把不可能的事可能都做到可能了，就讲从另外一个角度，比较正面的角度来看，其实这一个 MCO 这一个 COVID 是不是对，它是对了，带给我们很多的那个损失，但是同一个时间，我们确实学了不少东西，有时间真正坐下来，去怎么样计划。因为这个事情发生得太突然了，就讲，诶，在我们过去10年的生意上，我们有没有其实坐下来，诶，看看，我们未来的路要怎么走下去，类似这样子，非常好。所以你有多少位员工呢，Louis？我们现在大概有40位，哇，40位很多，所以你们怎么还是现在还是付全薪是的，我们付全薪。吗？哇，非常的棒。所以你就是激励他们要努力工作，然后就是要多一点送外卖这样子哈，就是想要多一点那些特餐出去卖，对不对？对对，其实如果生意上还容许的话，我们都不希望去剪他们的心，因为我们知道他们也是有家庭，他们也是有自己的孩子，所以他们通常，他就像我们的员工，他们都是手停口停，所以说只要我们大家一起往前走，现在我可以告诉说现在我不剪薪，但是以后未来我们也不知道怎么样，但是可以在我们范围之内可以做到的，我们都尽量不去剪薪。只要大家一起走，大家整间公司一条心。现在对我来说，这个是比较重要。当我知道很多起初，我们也是很打了嘛，就像说，诶，减薪吗？不减薪吗？然后其实员工也是很担心，到底他们有没有被减薪？以后的路要怎么走？那么我们决定了，我们商量了，跟老板商量了，我们也是说，尽量不要减员工的薪水。尽量的话，在这几个月我们一起熬下去，这个是我们的一个计划啦，我们的一个计划。所以我们都大家上下一条心，怎么样想更多的法子出来吧，找更多的那个 sales。与其去想怎么样去减薪，不如我们把心思都放在怎么样去拿多点那个 sales 回来给公司，怎么样大家一起熬过这一个时间。难怪，对，是非常的棒的哈。所以呢，线上是我们的主意，他是Chief Operating Officer of Big Onion Food Caterer，也是全马第一高端的这个清真的流动餐会定制哈。所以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可以留言，Louis 会回答你的哈。所以呢，Louis 就是你在2个星期以内已经设定了你们的这个 e-commerce 嘛，对不对？所以呢，就是管制令过后呢，就是还有什么特别的一些策略吗？你的公司上？其实，我们也不知道，管制令过后会发生什么事，因为我们只知道是说 catering 就讲 gathering 就不可以做了，因为太多人数了。我们 foresee 再到6个月，未来的6个月，我们也不可能会做到比较大型的那种 events 那种活动，所以我们就暂时把这一块放在一边，然后现在我们就一起看怎么样把整个生意带上网上。从线下到线上，就一直想更多的那个配套出来，或者是跟更加多的商家一起配合。其实我们很欢迎商家来跟我们配合。其实因为市场这么大嘛，所以可以配的话，为什么不可以？就好像说现在我们跟 Christian 配合，我们甚至跟Hopsin 汽车来配合，就讲我们有现在我们也是有，是说，哎，你跟我们 order，我们会 selective，我们会 surprise delivery 去你的家或者是你的公司，by Mercedes-Benz，这个是 sponsored by Hopsin 的这种类似的活动。
然后我们有跟一些好像 Paratai 就讲乐天集团合作，就讲给我们那种 voucher，然后Blackview 黑琴、Bubble Tea，还有Just Bring Curtain，就讲可以合作的东西，我们都来大家一起合作，看怎么样度过一起难关。其实那个 promotions voucher 是我们想的一个东西，是说 MCO 过后。大家都会回去，可能回去正常的生活，可能回去另外一种生活。只是说我把那东西把它带到我们的顾客手上，送到顾客的手上。当他们 MCO 过后，可能他们也可以去你那家消费。非常好的这个促销的点子哈，所以线上呢有 Elena，Elena 你好，晚上好对，，OK，Leslie 你李娜你好，好，李娜是乐天集团的老板娘。Elena 我等你来上嗨，课依做直琳。播哦 Elena，Hello，大家晚上好哈，OK，所以Louis 就是在这个 MCO 期间，其实你有学到什么新的技巧吗？其实在这个期间，其实都有很多线上的活动给我们去学习。那么我从起初的 MCO，我也用了不少时间在线上一直去学习，大家一起去探讨怎么样去度过这一个期间，就一直上。那么其实有一个课程是蛮好的。那么我就其实，在这么多课程中，我就比较想去探讨中国怎么样去度过这一个难关。那么我透过一个课程，我就去看到他们的那个 case study，他们在这个尤其是武汉怎么样去度过这个疫情，尤其是在F&B。饮食业里面，他们怎么样度过了？我们就一直 study 他们的那个case study，我们就一直以他们的 case study 看他们做了什么，我们可不可以去模仿一下？我们可不可以跟他们一些叫做 following 他们的 steps 来度过这个难关？他们已经是度过了，我们看可不可以？我们现在才开始，我们这里现在才开始，我们看可以怎么样去一起来学习。其实这个 MCO 里面，我觉得我自己上课上的最多的，以前在一直工作一直工作，没有时间去停下来学习。那么在这个 MCO 在线上都有太多的课程，其实很多人都很愿意的跟大家分享，他们在创业的路程中，或者是有好的东西跟大家一起跟企业家一起分享。其实我都很感恩我能看到这些。分享，尤其是 live，就好像你这样子，Cherry 自己会做谢了谢。live，给人家一起分享。就是上很多的课了哈，就是从中学习，可以参考一些武汉的一些例子了哈，对吗？所以呢，对因为对在对。这个创业的期间，其实你最难忘的经验是什么呢？就创业里，或者是在这个 MCO 期间，其实你最难忘的经验是什么呢？其实我觉得最难忘的是，就想我可以看到公司的每一位都可以跟我们同一条心，怎么样？大家都想度过这一个艰难的期间，我们可以看到，诶，员工的，诶，其实对公司真的是很有心，怎么样是一家人，就好像现在是一家人，我们也跟他说，诶，现在我不是老板，你不是员工，我们都叫大家都 like a startup。重新开始，我们现在的命运就是重新开始。以前我们下的那些 target 已经是没有办法去完成的，那么现在开始，我们的路程要怎么走？大家就一起来探讨，已不是说已经不是说，哎，我们一个人的公司是老板的事情，已经不是了，是大家的事情，整个公司的事情就是大家的公司啊，就是大家的事情。其实这个我觉得这是我看到的，在这个 MCO 期间，对，是最难忘的。所以，当你对。就是创业的期间呢，有什么令你最难忘的事情呢？最难忘的其实是我们很成功的，因为在我的创业路程里面，其实我是做饮食业。那么做饮食业，譬如说，哎，你不是做饮食业的，当你去餐厅去用餐的时候，你吃的那个餐是很美味的，那一餐是很美味的。其实，在背后付出最大努力的是厨师，但是往往厨师就是藏在厨房，而不是在外面。即便顾客吃得怎么开心，
其实是感觉不到，对吗？嗯。除非是说，诶，那个顾客走到你面前跟你说，你煮的东西是很好吃的。所以我就是有一个，我有一个 mission，我想把厨师带出厨房，走到全世界。我很想告诉别人，诶，厨师其实是很棒的。那么在我们 Big Onion 以前经营 catering 的时候，我很时常把厨师带到去 events，就是说嗯我们很鼓励厨师你去做 events，你要看看你的食物是煮给谁吃的，我要你们亲自去听下顾客称赞你们的那一刻那一个时刻，而不是说由那个经理人回来告诉你啊，顾客说你们的东西很好吃，就那个感觉是不一样的，这肯定是不一样的。那么厨师听了就嗯嗯嗯。哦很好吃，OK。比起那个顾客在你面前说你煮的东西是太好吃了，那感觉其实是真不一样的。所以在我们做嗯 catering 的时候，我们都很鼓励我们的厨师去events 去跟我们的顾客聊天，不管你是做什么 level 的什么阶级的，我们都很想带他们出去看看。我们做的是什么顾客？我们做的 events 有多大型？我要他们为觉得自己的服务感到骄傲。所以在去年的时候，2019的时候，我们跟中国一家挺高端的 catering 公司合作，我们带了马来西亚2位厨师到中国上海去跟中国4位厨师一起合作 International Chef Collaborations 来然后我们给呈现给Mercedes-Benz 的一场 events，很高端的一场 events。所以在我的创业过程中，我觉得这个是我感觉很骄傲的，因为我真的可以把厨师不但带出厨房，还可以带他们出国。如果不是因为这个 COVID-19。其实我现在在上个月的时候，我们应该是在上海，我们应该要带10位厨师到上海去一个展览会。非常的好的，这个还是可以啊，还是有机会把厨师哦，还是有机带到会的，只全是世界，时间对，时间点啊，OK，好的，对非对常对，好的一个，这个是非常难忘的经验。好的，所以 Luisa 就是为什么你会是开始就是这个餐饮业呢？有什么特别的机缘吗？哦，这个餐饮业其实是坦白说，我是不会煮饭，我一点都不会煮。这个是我老公的家族生意。那么他的家族是从事饮食业的，就指那种那个叫 coffee shop 啊。他们以前的家族是经营餐饮餐厅，对对对。安静，那么就是我先生还有他的弟弟就接管了之后，他们就转型转到去 catering，就从那个时候就转型到现在。那么我自己本身我的 background 是media，不是 F&B，所以很多人以为我很会煮，其实我一点都不会煮。OK，非常的嗯，棒哦。所以呢，你的梦想现在是什么呢？除了就是其实带你的厨，那个大厨去看世界以外，你其实你还有另外一些梦想吗？其实我的梦想可能是比较简单吧。就是我觉得我想当我们公司一直在进步的时候，我很希望我的员工也是一直在跟我们一起进步。我很想看到，诶，因为我们公司好就是员工好，我们的生活水准提高了，我也很想他们的生活水准提高了。就好像一路以来这10年的饮食经验里面，经验这个 Big Onion 里面，我们看到我们有些员工从单身、结婚、买车、买房子，就我们觉得是一种满足感，而不是因为自己。诶，其实诶，我们经营一家企业，其实我们在照顾很多个家庭，所以我是说我的梦想可能除了带厨师去出国之外，我觉得员工的成就就是我们的成就。
就很好，员工的成就就是你们的成就哈。好的，对。所以 Louis 就是你们的公司拿了很多很多的奖哦，所以可以分享一下你们是怎么拿到这些奖项呢？当然不是我一个人的努力，是整家公司整个团队的一个努力。那么，因为我的总厨就是我的小叔，他对食物要求很高，非常高，所以That's why Big Onion 是比较有名的地方，其实是在 food quality。我们尽量在每一份煮出来的食物都有 quality，就想我们尽量做到101分。这个在我们想了，我们很想做的101分，顾客给我们100块，我给你做到105块之类的东西。So 我们就一直不断的 upgrade 我们自己。我们从拿哈拉，我们怎么样去把再来拿 ISO，ISO 就是那个 Food Safety Management，ISO 22000。我们为了拿这个 ISO，坦白说，我们付出了很大的努力，那么我都，整间公司都好像在那个战场里面，因为你要拿一个 ISO，你要做很多 documentations。你要做很多的那个记录，你要做很多的东西，很多的那个 SOP。那么很多东西我是要 involve 我每一个部门，每一个员工，尤其是厨师。但厨师来讲，他们很会煮，但他们未必会去做 paperwork，所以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难度。他们就跟我 complain，对，我会煮，你叫我写字，你拿了我的命。所以，就好像在我们拿这个 ISO 的过程中，大家都付出了很大的努力，放工了，厨师不煮完了菜，还要在厨房里面做 paperwork，怎么样去做 record，怎么样叫在一起 training，这个过程非常艰难。但是我们拿了那个 ISO 之后，我们觉得我们是一种满足感，真的很满足，我相信在那时候，那个时候，我相信在那个时候，在 catering industry 里面，在 SME 的 category，我们大概是唯一一家拿到 ISO 的。那么很多人问我们，你需要去拿 ISO 吗？你的中央厨房那么的小，需要吗？然后我说，这是对自己的一个要求，也是对顾客的一种promise commitment。就讲我们很想做到，因为我本身是要很求很高，洁癖，哦，洁癖，要求很高我很喜我一定要我的厨房是很干净的，因为有时候我去餐厅，人家的餐厅吃饭，我会去看人家的厨房干不干净，因为它煮出来的时候就会进我的肚子里面，所以我会这样子去看人家，所以我相信有些顾客。也会要求，我们需要是一个很干净的中央厨房，要有系统的，所以我们就不论怎么辛苦，我们都要经过这个阶段去拿 ISO，我觉得这个很重要。那么另外一个是说，我们在2017年，我们的确破了记录，我们拿了大概有11个奖项，十一个奖项，对，因为这个奖项其实不是对于我们公。对老板的一个肯定，是对员工大家的一个付出，一个肯定。你，因为怎么说呢？并不是拿个人的奖项，这个奖项都是全部归于，it belongs to the employees，整间公司的。所以我觉得，当我们做到一直在做梦的时候，一直在经营一家企业的时候，我们是需要一些肯定。诶，我们做的。东西都正确的吗？都是可以被认同的吗？所以我们就在1年内，我们拿了11个奖项。哇哦，这是这个记录哈，这是非常好的对，记录。对我们来说是一个记录，其实是最满意的。我们是在于我们是在于那个我们拿的有些奖项是政府的。因为我们有cater to 很多那种VVIP，尤其是部长啦，我们也是有 cater 过去给
Agung Permaisuri。那嗯么，当我们要 serve 这种 VVIP 的 guest 的时候，MOH 卫生部就会派人来看我们的厨房干不干净。他没有告诉你他几时来，他来就是来了。那他是 spot check 看你的厨房有没有干净，有没有meet the requirements。所以，当他们来了几次之后，MOH 也给了我们一个奖项，就是讲在 Wilayah Persekutuan 里面是最干净的一家 catering 公司。好棒哦，好棒哦，非常的谢好谢。哦。所以呢，就是你就是去那些像 Permaisuri 啊，像是王宫之类的，对不对？所以有什么压力吗？会有非常大的压力吗？就是你们为他们准备这个，餐点的时候。这个是非常大的压力的。万一他们哪一个细节做得不好，我们就非常头痛，非常就讲有问题了。但是，我们就一直去学习，一直去学习。就讲当这个机会来到我们的面前，我们一定要有准备啊。他们不是说吗？机会是留给有准备准的备人。好，所以，对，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在准备好着。我们有些员工，他们之前也是有 serve 过部长，那么我们就请教他们，反而我们要去请教他们，诶，这个要怎样去 serve，那个 protocol 要怎样去 serve，我们也在学习当中，就边做边学，对我们来说是边做边学。我们也不是说，哦，我是经营一家 catering 公司，我什么都不会，我从 A to Z 我会到完，其实是没有，对我们来说是我们边做边学。我觉得，当我们有这个心态的时候，我们会做得比较轻松。我觉得啦，对，所以这是要跟着 protocol 来做的啦，对不对？不是随随对，便便可以对对，是的。就好像我们去serve Agung Permaisuri 的时候，我们的服务人员是不可以直接拿食物给他，我们要经过他的 butler 拿给他啊，类似这样子。OK，好的。非常的好哦，然后就是，你跟这些就是高官啊，就是他们会还有什么特别的服务吗？他们会特别的要求吗？你的这个餐点上的服务。其实每一个客户都有不同的要求，就是我们的老板就很喜欢从去挑战这些问题。其实他说挑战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机会，顾客的问题就是我们的机会。只要你想要做的，我们尽量去配合。所以就我们不是说我们比较 flexible，我们比较 flexible 啊，所以有些顾客会想了很多奇奇怪怪的 idea，但是我们就尽量去配合，因为我们也是可以从中学习很多。如果因有些客人有些顾客也是跟我们 order 好几年了，他一直给我们 new idea，一直给我们逼我们去前进。其实我觉得是好的，只要他们给了我们压力，我们才可以一直去前进，才有很多那种新的 idea 出来。因为我们是做高端嘛，我们一直跟我们的员工说，我们是一家五星级的catering company。所以，但是你要他们知道什么叫做五星级，他们一定要 experience，他们一定要享受过。所以，以前的时候，不说以前的时候。在刚开始的时候说，我们要做五星级，我们的 visions，我们的 goal，我们要做马来西亚五星级的一家 catering company 的时候，我们就一直带员工去五星级酒店去体吃到验了去。真的吃那种自助餐，因为只要他们享受过，只要他们试过，他们才知道什么叫做五星级，要不然你看他做五星级，他们永远不明白那个五星级的定义在哪里？所以，然后吃到他们都说，他们自己也有要求了，这一家不可以，不行，是员工对他们的要求，说这一家不够五星级，我们要去五星级的。这个很好，这个就是你要让他们知道那个感觉，才会做出五星级的食物出来哈、哦。哎，这个不对错呀，不错，对呀，对对，好，线上的朋友，然后 Francis Pua 说：“Louis 你好棒哦，所以谢谢 Louis 真的是好棒 哈，所以呢Francis 其，Louis 实可以是，Francis 其实 Francis。”是，他是我一个很好的朋友，
他就是一直把中国的信息带给我，就是说，哎，现在中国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他就说，看你们对你的企业有没有帮助。那么，他就是在中国带了一个课程来马来西亚的。非常的好。所以呢，Louis 可以跟我们的关注朋友们，分享一下正能量的信息吗？正能量的信息啊，其实我觉得在这一个MCO 或者是这一个 pandemic 的期间，我觉得以前我们就有哇很多梦想，真的坦白说，以前我们真的有很多梦想啊，我要做到几多个 millions 啦，我要做到 revenue 几多个 millions 啦。现在其实这些都已经不重要了，对我们来说，只要还活着，我觉得我们就还有希望，这个是最重要的。就是因为这一个疫情，对于我给我看到个人看到的是说，我们一定要不断的学习，因为你不知道下一秒钟或者是明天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们一直要不断的学习，不断的，叫什么？不断给我们的自己去学习了，去前学习，进哈，去学习，对，活着就有希望哈，对不对？是非常棒的哈。所以呢，到节目的最后，请来我们的 Fanbase BFM John Speaking Academy，还有 Big Onion Food Caterer。Big Onion Food Caterer 里面有很多的配套，你们可以去浏览，因为他们的配套真的是非常有趣。看看他们的那些厨师做 live 啊，很可爱，然后他们的点心也是非常的精致。所以大家观众朋友们可以去他们的 Big Onion Food Caterer 的面子书浏览哈。所以呢，我先宣传一下，我们 John Speaking Academy 呢，其实是一间专家小朋友演讲的一间学院。所以观众朋友们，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现在我们有这个 MCO program 可以购买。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留言哈。所以谢谢 Louis 为我们分享这么多关于这个 caterer 的这个知识，也分。跟我们分享了他的一些故事，感恩感恩，所以我也感恩线上的朋友陪我们看直播哈，所以我们的直播就到这里为止，所以谢谢各位观众，各位观众朋友，谢谢晚安，Cherry，谢谢大家，晚安，拜拜。拜拜。